Hello， 大家好，我是丛宇。今天呢，我来教大家建造房子和制作别墅的过程。首先呢，我们点击菜单，然后点击角色编辑，接着点击物品，点击道具，左边列表往下翻，找到板。建造房子板还是用的比较多的，这些就是建造房子的基本操作了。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随便建造自己想要的房子，或者是别的什么。还有右边的这个操作栏，调整位置、旋转、放大各个功能，上面都有写的，你们自己看就行了。在这里跟大家说一下，看到左边列表下面的这个复制了吗？点一下复制，然后再点复制左边的这个英文按钮，我也不知道叫啥，那应该就是粘贴吧，反正就跟文字粘贴复制一样，就会复制出一个一样的东西，这样就会方便很多。这里再跟大家说一下，就是比如你已经建造很多东西了，但是你想要你现在建造的东西跟第二个的大小一模一样，你需要在左边列表的这个长方形道具列表中选择一个你想要跟它建造一样大小的道具，然后点一下，然后再点复制英文粘贴就好了。在这里提醒大家一下，建造完一个工程之后一定要记得保存，这个蓝色按钮是保存键，我把它保存到了第十个档位，一共有20个档位。等等，发生了啥？所以说，大家一定要小心为妙啊！我太难了，亏得我之前保存了两次，要不然我就被气死了。经过了我的一番辛苦努力，终于把正面的墙和窗户都已经建好了，然后下面建了两个楼梯。现在大概就是这个样子的，视频播放有点快，因为原视频很长。哦，天哪天哪，完工了完工了，就是这个样子的。为什么这么看这个房子那么的花里胡哨的？我建的这个是只能观看的，如果你想要让里面摆些家具的话，可以自己修改一下。你们建的时候可以再建大一点，因为这个我建的有点小，所以看着比较挤，就比较花。
好了，视频到此结束，大家拜拜。快手，看见每一种生活。